女士们、先生们，过年好！祝你们跟你们的家人健康、快乐、幸福。今天12月6号，我今天从兰卡威坐船到了西马的吉达港。我是1月9号到的兰卡威，今天12月6号，所以在兰卡威待了近1个月。我在那段时间里呢，因为需要处理一些事情，所以没有多余的精力去拍摄跟更新，还请关心跟关注我的朋友们见谅。今天很巧，我又披上浴巾坐在这里拍摄。看过我兰卡威第1集视频的朋友们应该记得，我拍那集视频的时候也是披着浴巾拍的。我倒不是特意去营造一种有始有终的这种氛围，今天真的没有刻意的安排。今天先跟大家分享一下，从美丽的兰卡威坐船到西马的吉达港是一种什么样的体验，请看视频。我最后的几天是住在瓜镇，离海边不远的地方。然后今天坐船的码头也在瓜镇，离我住的地方很近，用 Grab 叫了车，5块就到了码头。我的票是提前3天去码头买的最快的票，其他更早日期的票已经卖光了。这个船票在网上也可以购买，但因为离我很近，所以买票同时顺便来逛了逛。我买的是下午2点的船票，票价23块。对了，这里还有船到马来西亚最北端的玻璃港。这个码头的内部有巧克力跟烟酒等等的免税店，还有一些咖啡跟餐厅。其实岛上其他地方也有很多的免税店，因为兰卡威本身是一个免税的岛。紧挨着码头是一个叫巨鹰广场的地方，这只巨鹰目前也是代表兰卡威的新地标。这只巨鹰跟广场都很漂亮，喜欢拍照的朋友们可以来走走。如果运气好还能看到海豚。我今天提前2个多小时就到了码头，但其实没有必要来得太早。我在登船前只是简单的扫描了一下行李，仅此而已，而且几乎没有等待，非常顺畅。然后进入到一个大大的等候大厅，大概是提前30分钟开始检票登船。船有2个入口，登船后会有船员引导放行李，然后告诉你座位的位置在哪里。这艘船的座舱分成了3层，底部座舱在船头，中间分为前后2个舱，顶层的座舱在船尾。我这次的运气不太好，座号是361，是在没有窗户的底部，中间跟上层都有窗户，景色也很美。今天的船坐满了人，难以想象如果没有疫情，要提前多久才能订上票。今天一共有3趟船，但我在网上看到每天的船次都会不一样，时多时少。底部的座舱有2台电视跟2台空调，虽然坐满了人，但不会觉得闷。今天也没有什么浪，所以一点晕船的感觉都没有，也没有留意到有其他人有不舒服的反应。我中间跟其他几个人一起在入口处望着窗外站了很久，很快船就到岸了。今天这艘船是在2点10分离开兰卡威，行驶了正好1个小时40分钟，然后停靠花了10多分钟。现在4点10分了，刚才靠岸的时候大概3点50，然后下船用了20分钟，人也多，然后他们靠岸花了挺长的时间。到了吉达港，下了船顺着路跟着人流很快就出来了，可能是因为来自免税岛，所以有申报提示，但没有看到人检查。出来以后看到好多排队接站的车，意外的是这里竟然没有来拉客的司机，不知道是不是我没有留意到。我订了在亚罗士达的宾馆，亚罗士达是吉打州的首府，距离吉达港大概13公里。我在码头附近叫了 Grab， 花了20块，就顺利的到达了目的地。耶！现在晚上6点了，我刚到，
刚到我在亚特士达订的宾馆。我刚才在吉达港找了个地方，飞了会儿无人机，然后在那儿用 Grab 叫了个车到了这里，花了20马币。然后我这个宾馆呢，一共是2天120马币。没想到这个位置非常好，宾馆条件一般，但是位置非常好，在市中心。正对面呢就是一个非常非常大的一个 shopping mall。OK， 辛苦了，拜。